嗨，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 Davis 老师这个未来的每一天一直到114年的学测我都会在网络上为各位做克漏字相关的超详解。那因为这个影片是我一个人在家这个对着空气讲话，所以我其实不太知道录音的品质怎么样，我的声音的传达怎么样。但不过我会尽力的把我想要告诉各位的讯息透过这个影片呢，传递给大家。那我们先从离我们最近的113年学测的第三大题开始讲吧。好，那我们先看一下第三大题哦。在写第三大题的时候你们要特别注意一下空格前后的环境哦。像30号空格，它前面有逗号，对不对？所以30号空格就非常有机会放 ing 因为这边是第三大题，第三大题就是这么的简单哦。这个逗号后面的空格就是要放 ing 想要知道为什么的，其实我上课都有教。那因为这个影片我要尽量把它压缩到非常非常短的时间把它处理掉，所以我没有办法在这里跟你讲为什么逗号后面放 ing， 但就是因为这边是第三大题，所以逗号后面就是要放 ing。 OK， 那你可以看到 A 到 J Oh my god， 没有 ing 超崩溃，没问题啦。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还有什么讯号呢？像这个 be 动词在第三大题呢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讯号哦。只要看到 be 动词，我们都要怀疑后面的空格就是一个PP因为 be 动词有可能翻被嘛，对不对？那同样的在26号空格，你也可以看到前面有一个 be 动词，所以26号空格应该也是放 PP 啦，如果没有意外的话哦。再来我们再看看有没有什么比较简单的讯号呢？像是25题，我个人认为25题是蛮困难的啦。首先你要知道这个 the booth 是一个主词的概念，因为毕竟它出现在一个句子的开头嘛，对不对？但怎么可能又出现了一个 he 呢？不可能嘛，所以这是一个形容词子句哦，要包小括号。我觉得我讲话很像那个什么儿童幼台的大哥哥没办法我就是要一直讲下去，因为没有人会理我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小括号的部分，其实我一直都会帮各位把这个小括号抓出来。好，那前面这一位仁兄就是我们的先行词，所以要倒着翻。他打造的那个电话亭，他打造的那个电话亭，所以就是一个主词嘛，就是一个就是一台电话亭而已嘛，对不对？那后面的这个 he built 是一个形容词子句哦，他打造的那个电话亭，所以25号空格应该就是要放动词啦。那因为我们的主词嘞电话亭3单只有一个电话亭，所以应该要选一个动词加 s 的。我们下去看 Oh my god， 全部都加 ed， 所以看起来是一个在讲过去所发生的事情所以一直都很崩溃都没有办法挑到我们要的东西。好，接下来我看看什么比较简单的这28题前面有这个啦，有这个 the 啦 and对不对？这种冠词系列的跟 and 我们称为不定冠词。那如果是 the 的话呢，就是定冠词就是反正一本书啦，一台车啦，一颗苹果啦之类的。所以很明显28号空格要放一个什么？要放名词我帮你改过来，这要放名词的呀。好，再来应该要打个顿号比较好。好，放个名词，确定好。那再来我看看还有什么呀？其实在第三大题好玩的地方就在于选项跟选项之间会互相拉扯所以各位真的不用太紧张，你选不到你要的答案。好，我们可以看到前面又出现了 the 只要出现 the 啦 and 啦这个啦，对不对？这种冠词系列的那这一次出现的是the， 那 the 呢是所谓的定冠词其实各位也不用太在意定不定定冠还是不定冠，其实不重要。重点是 the 啦啦，或者是这种
an 啊，对不对？好，这个都是要放名词在后面的哦。好，一本书啦，一台车啦，一颗苹果啊，对不对？稍微注意一下母音开头跟子音开头。如果是 and 的话，要用母音开头 ，a e i o u 开头的单字。我们可以在马上看到这个29题啊，29题前面一样有出现一个好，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哦，29题应该后面就是要放名词嘛，可是它放了一个 natural 自然的、天然的，所以它名词的位置还没有被满足哦，所以29号空格就是要放我们的名词啊，还蛮多名词的哦，一个天然的什么，一个天然的什么，好。那再来哇，那这样我不能每一个都帮你把题号拿掉，不然我会忘记这是第几题哈，好笑。再来我们看一下22号空格，22号空格左边出现了一个 that， 其实这个也算是一种 the 吧，好，这也算是一种 the 指定，好，那一个，所以它也算是一种 the 的感觉。可是这个 the 呢，后面要接名词，对不对？所以22号空格是放名词，不过你眼睛再往后看，你会看到 day 就是我们要的名词咯，所以是那一天 on that day， 在那一天，所以应该是一个形容词才对吧？在那一个什么天呢？对不对？好，在那一个风雨交加的日子啦，好，在那一个快乐的或欢乐的日子啦，好之类的，反正它就要放一个形容词就对了。好的哦，那我们应该差不多吧？就这些，其实你只要找到几个空格，大概4、5个吧，你就差不多可以先把选项处理掉了。好，那这就是第3大题，我们在下笔之前要做好的一个审题动作。好，你要经过审题啊。好啦，那我们可以先从，如果你想要快速认识这篇文章，一篇文章。那你应该要把主题句先读过一遍。那我带各位读主题句啊。On a hilltop overlooking the 2011 tsunami hit Otsuchi town in the northeastern Japan, there is a white phone booth standing all alone in the wind. 请注意哦，有很多这个陷阱啊，很多细节啊。On a hilltop， 他说在一座山的顶端啊 ，hilltop 就是山的顶端 ，mountain top 的意思啊。但它不是一个很大的山就对了，它用 hill 代表小山丘嘛。好，那如果是比较大一点的山，你可以讲 mountain top。那 hilltop 只是一座小山的山顶，在一座小山的山顶上啊，有那么一个白色电话亭。There is a white phone booth。有一座白色的电话亭，所以其实你其他都不用看都没有关系哈，就是你要知道如何去取舍你的讯号。好 ，on a hilltop， 在山顶上有一座白色电话亭。找到对的讯号，这对你在阅读上比较有利哈。那为什么我可以看这些讯号看那么快呢？因为后面有一个 ing overlooking， 有个 overlooking， 所以我大概知道这边就是一个形容词句，在一个什么样的山顶上呀？好，请注意哦，它这边加 ing 是因为这个冠带被杀掉了，它原本应该是一个 which， 如果你不懂的话，你可以写一下，它应该是一个 which， 然后 overlooks， 就是指的是那个山顶嘛，山顶单数，一座山的山顶，它是单数，所以应该是加 s。我可以看到后面是 there is 是一个现在式的句子，所以我可以放心的去用三单加 s overlooks。那如果你把这个 which 杀掉的话呀，你的动词就会跟着陪葬，要变 ing。那什么叫 overlooking 呢？ overlooking 叫做俯瞰。你可以自己写overlooking 叫俯瞰，它俯瞰着这场2011年的这个
应该是在讲311海啸了哈。tsunami， 不懂 tsunami 是海啸的同学要赶快背起来哦。它俯瞰着这个2011年的这一场海啸呢侵袭了或者是重创了这个位在日本东北角的一个名字叫做奥兹奇的小镇，它俯瞰着这一切发生好了，那继续了哈，这个在这座小山丘的山顶上有一个白色的电话亭它就这样 standing all alone in the wind， 就孤独的矗立在这个风中standing。那为什么 standing 为什么 stand 要加 ing 呢？其实这个问题跟冠带有一点点关系，但也没有那么有直接关系你可以想象成是 there is there are 去影响到后面有分词的一个状态，这个很重要，这个改天再聊吧，好不好？这改天再聊，还是现在聊？现在聊也可以，我是没关系的好，我可以带各位看一下还是我把一些文法重点放到下面来，这样比较不会乱掉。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这个 there is there are 为什么会有 ing 接在后面比如说你要说有一个女孩，这我们上课教过了，有一个女孩there is a girl， 有一个女孩在跟猫咪玩 playing with a cat， 这是女孩在跟猫玩，所以她会接 ing 重点是这个动作是不是女孩子做的？如果是的话，你就给我一个 ing。那如果你写成there is a girl played by a cat， 这我乱造句的你可以看到这意思就差很多，就变一个女孩被猫玩了。所以到底是女孩做这个 play 的动作，还是女孩是接受了这个 play 的动作，就会有 ing 主动跟 pp 被动的一个表现。所以电话亭是自己做矗立在风中的动作，所以他才会用 ing 好了，讲太细了啦那我们继续所以就知道说重点不是海啸，重点是电话亭，在山顶上有一座电话亭，这样子就搞定了。好，接下来其实我没有很鼓励各位从上面一路看下来，应该要直接把你觉得可以的答案就先放进去了。好，但因为是超详解，所以我就从头到尾翻一次给各位看了The lonely wind phone serves to connect family members to their loved ones who died in the tsunami that claimed 18,000 lives。我们先把几个形容词子句先抓出来，这边就有一个 who died in the tsunami， 死在这个海啸里在这场海啸灾难当中过世的至亲，你可以翻至亲 loved ones， 可以翻至亲。那这个就是你的形容词子句嘛，对不对你的先行词 loved ones， 你深爱的人 loved ones， 你可以翻挚爱挚爱。那死在这个死于海啸的挚爱嘛。那后面又有一个 that， 这个 that 应该是在讲前面的海啸，这时候换海啸来当先行词了。什么海啸？夺走claim， 我们教过这个字了 claim 有夺命的意思，本来翻宣称嘛，对不对？好，片面之词在这里要翻夺命，夺走18000条性命的海啸。那在这场海啸丧命的挚爱。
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句子的主词哈。The lonely wind phone， 他说这个孤独的这个风中电话，这一台孤独的风中电话呢，它是要来干嘛的呀？它的功能它主要的目的是要来服务它的任务吧 ，serve。这个 serve 本来翻服役的意思，像男生要去服兵役也是有服务的意思，没有问题。好，那在这里就是它的功能，它的作用吧，它在这里的目的吧，是要来注意这个 connect A to B， 就是把 A 跟 B 连接在一起。所以这一台风中电话呢，是要连接什么？是要来连接family members 跟这个 their loved ones 这是死掉的人就是死掉的挚爱吧。要把家庭成员跟他们已故的挚爱做一个连结好，那我们看一下选项选项能够当形容词的，因为你要修饰你的后面的名词嘛，所以你只能选一个形容词。看文意看起来是死掉的意思，所以我们要选 departed。这个 depart 当动词的话呢，是出发，像飞机离开了起飞了叫 departure， 对不对？加 ure 所以它有出发的意思。它有离开的意思，当然就有去世的意思。出发离开去世，那加了 ed 之后就是死掉的所以我们来练习一个讲法，叫做死掉的人，你可以翻死者the departed， 你可以翻死者。那死掉的人还蛮多讲法的你可以讲这个 the deceased， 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这边出现了一次死者the deceased。都代表死掉的人The departed, the deceased， 要翻死者。好，那所以答案就是 departed。好，就这样吧。你自己去做笔记。好，我们看第3句话呀。People come to speak to those they have lost to say the words they never got to say on that day。好，他说人们来这边。就是跟那些人讲话，就是活着的人跑来这个电话亭跟谁聊天呢？To those， 这个 those 指的就是那些死去的人。好，你可以看到 those 又是一个形容词子句的先行词，后面又是一个这个关系子句 ，they have lost。所以在翻译的时候要倒着翻这个部分我反白的部分要倒着翻，他们失去的，对不对 ？Those 应该就是亲人吧，所以活着的人来这边跟他们失去的亲人讲话，讲什么话？To say the words 来讲什么话又是一个先行词。后面呢又要再包小括号他们在那天on that day， 注意翻译顺序我翻完主词，基本上我都会去后面捞捞看有没有时间有没有地点先翻一翻，这样子比较像中文把主词摆第一优先翻译，再来是地方时间，好，再来才会是动作。好，我再翻一次去说什么话呢？去说那些他们在当天，我在想这个当天应该是海啸发生的当天，他们在那天这个没有来得及说出去的话 ，they never got to say。好，他们在那天没有说出去的话。好，在那一天放个形容词要放一个形容词，这边看下去形容词比较有机会的是 fateful， 因为 fate 这个字fate
这个字当名词的时候是命运。命运哈，那命运你帮我背一个字叫 destiny， 命运。那 fateful 什么意思嘞 ？fateful 其实蛮难翻译的哦。这个字就是你要翻命运的也可以，但其实它是有那种重大的意思，因为至关你的命运嘛，哈，所以应该是想必是非常重要的意思，哈，重大的。那当然也可以翻灾难性的。决定生死的那你可以翻灾难性的所以答案要选 fateful， 这个决定这个命运的一天你也可以翻灾难灾难性的一天那就是一个重大的日子，对不对？好，来我们看第二段 ，the idea for the wind phone 其实主词就是 the idea， 我们要把主词抓出来。他说这个点子这个风中电话的这个点子呢，是最早，first 代表第一个嘛，最早是由一个日本的庭园设计师a Japanese garden designer named Itaru Sasaki。好，这个日本庭园设计师应该是一个先行词，那后面这边呢就是形容词子句嘛。文章充满了形容词句，各位一定要会哦。这个 named 是 PP， 所以前面少掉了什么 ？Who was named？ 你其实你就可以看一下前后文是现在的语态还是现在的时态还是过去的时态，来决定你要用 who was 还是 who is。那关代与 be 动同时出现了就会同时消灭嘛。好，一个名叫做 Itaru Sasaki 的日本庭园设计师所提出来的，对不对？要放一个 PP， 所以答案选 J brought forth。好，这个要背一下。其实它原型是 brought 的原型是 bring， 有带来的意思bring forth 提出，是由他所提出来的你提出了什么想法？那这边有一个比较常见的提出叫 put forward，bring forth 等于 put forward， 提出来。好，这个要会bring forth 就是 put forward 提出。好了，所以就是 PP， 这边就是要放一个 PP， 是因为前面有一个 be 动词嘛，是由这样的人，由一个日本人所提出来的。那他的名字叫做 Itaru Sasaki。好，那后面又有一个关代了，所以代表他还是在先行词可能就是这个 Itaru Sasaki 吧。我们就接着看先行词跟关代所引导的这个关系子句最好是住隔壁哦。好，我们看一下 Who was grieving？ 这个 Who 就是在讲前面的 Itaru Sasaki Itaru Sasaki 是怎么样 ？Who was grieving over the death of his cousin in 2010？ 他悲伤他很哀伤，他很哀痛，他沉浸在这样的一个悲伤当中。请注意 grief 这个单字要翻悲伤，痛苦、悲痛，他沉浸在什么样的悲痛呢？我们要用 over 这个介系词他为了什么事情？这个 over 代表为了，他为了什么而哀伤而悲痛呢？因为他的这个表弟吗？还是堂弟、堂哥表姐还是表妹、堂妹随便，他表亲在2010年呢死掉了。好，所以他很悲痛那后面出现一个 before the tsunami， 这个应该就是在海啸发生之前就死掉了。毕竟你可以看到时间序前面有一个2011年，后来出现了2010年，所以是先他的表亲先过世，那他一直走不出来。那后来又发生了2011年，后来又发生了海啸。
所以他有这样的发想啊。那我们继续往下看 ，feeling that he needed a private space to help him navigate through the something, Sasaki positioned a booth where he could speak to the dead relative. 好，这个开头的 feeling 是分词构句啊，我们很快的可以找到逗号。这个逗号后面出现的 Sasaki 啊，应该就是我们一直在讲的 S2， 对不对？所以 feeling that 为什么 ing 好，这个我帮各位还原一下好不好？应该要有一个连接词 because， 然后去后面去逗号后面把 Sasaki 抄过来 ，Sasaki， 好啊，你再检查一下时态，好 ，position 加 ed， 所以应该是过去式啊，会比较适合哈，所以你就要把 feel 变成 felt。好，搞定。原本长怎样啊？原本长这样啊。因为 Sasaki 觉得，好，把 that 到底中括号。很多细节哦，孩子，真的很多细节哈。因为 Sasaki 觉得他有这样的感觉哈 ，that 子句中括号，我们也是蛮重视 that 子句的哦。注意哦。这个 that 哈，大考中心其实这一次非常的有良心哈，他把这个 that 写给你，但我们一直讲啊，前面有这个动作的 that 子句呢，这个 that 是可以无条件来被省略的哦。大考中心其实还真的没有那个义务帮你每一次都把 that 写出来，但这一句有写出来，真的是感谢他。因为 Sasaki 觉得他需要一个私人空间private space 来帮助他怎样呢 ？navigate through navigate 是导航的意思 ，navigate 是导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navigate，navy 是海军，那海军就跟导航有关嘛，navigate 大海茫茫，对不对 ？navigate 当动词就是导航啊。好，那什么叫做导航呢？导航的意思就是引导你去到你想要的地方，好，引导你走过一些路，然后最后来到你要的地方。所以我觉得 navigate through 这种 through 代表穿越哈，就代表引导着你穿越什么，就代表走过的意思啊，这样翻译应该可以哈。因为 Sasaki 觉得他需要一个私人空间来帮助他走过 navigate through， 我翻走过了哈，来帮助他呢这找到方向，然后能够走出这个什么伤痛。答案选 C sorrow。sorrow 是一个名词，代表悲伤，它是一个名词哦。形容词是 sorrowful， 要加 ful， 我打一次给你看 sorrowful 悲伤的。所以 sorrow 是名词，所以他觉得他需要这么样的一个私人空间来帮助他走过这个伤痛。所以 Sasaki 就怎么样？来，我们读后面那一句 ，Sasaki positioned a booth， 他就这样立了一个电话亭。position 哇，很特别，它本来是位置GPS 的 P 就是它。全球定位系统的 P，GPS position 是一个位置，好，当然你 position 也可以很抽象的翻职位了哈，他在这家公司的 position 是总经理 position， 所以总之它就是一个位置。那我认为就是你不管翻定位也好，还是说你把一个东西放在一个定点也可以 position， 好，我是觉得这边的 position 应该是放的意思，他放了一台电话亭。好，总之呢，你来看一下是谁觉得他需要私人空间的？是 Sasaki。是谁摆了一个电话亭？也是 Sasaki， 所以才会使用到杀 ing， 把 because 杀掉 ，Sasaki 连接词 because 杀掉，再把 Sasaki 杀掉，再来把动词 felt 变成什么？变成 feeling。好，分词构句是这样来的。好，接着好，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当然不可能看这么仔细嘛，一定是看超快的。
好，他摆了一台这个电话亭，你可以看到电话亭如果当先行词的话，后面是不是就出现了一个关系副词啊？好，那注意啊，这个 where 关系副词它是关系副词，所以它后面应该接的是一个完整的句子。我们看看有没有很完整哦。He could speak to the dead relative。哦，是不是很完整？他可以跟谁讲话呢？他可以在电话亭那里跟死掉的啊，跟过世的亲戚啊 ，relative 就是你的亲戚啊，跟你有血缘关系的哈 ，relative 啊来讲话。好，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形容词子句，基本上还是要倒过来翻了哈。他能够跟死掉的亲友通话的电话亭，他摆了一台这样的一个电话亭。好，再来我们看25题哦，他所打造倒着翻，他所打造的那一个电话亭，这是主词吧？所以25题要放一个动词哦。那能够当动词的，请各位注意这个 house 非常困难。这个 house 本来是你的房子，那它能够当动词是什么意思啊？就代表有收藏的意思。如果像什么博物馆收藏了什么宝藏啦，收藏了什么文物啦，都可以用 house。好，或这一家美术馆收藏了很多画，你可以用 house。收藏就是把东西放在里面，好，所以把东西装在那里面，收藏起来。所以这个电话亭里面有，我可以直接翻里面有就好了，好，或是直接翻收藏，翻收藏蛮怪的。就电话亭的里面有什么？像美术馆里面有很多画，就是美术馆收藏了很多画在美术馆里面嘛。好，所以就是电话亭里面有什么的意思啊？这个电话亭呢，它所打造的这一个电话亭呢，里面只有一台什么？来，我把它念完哦。The booth he built housed only an old dial phone with a disconnected phone line。只有一台老旧的一个需要拨号的电话哈 ，dial phone 非常传统的地方用拨号的。而这个电话呢，注意，它有一条什么样的电话线呢 ？disconnected。好，这个 dis 代表否定的意思 ，connect 是连接哈，是里面有一台要拨号的电话，可是这个电话呢是没有连接电话线的，有一台断掉的电话线。好 ，dial phone， 我讲一下 dial phone， 这个 dial phone， 空间有点不够，好，没关系，我就往下走。这个 dial phone 你可以背一个字叫 rotary dial phone， 那就代表这是一个旋转有转盘的那一种，知道吗？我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就是很早期的要旋转的那种，旋转盘有个旋转盘的电话，很老式的那种。那叫 rotary， 就旋转。好，其实 rotary 是从 rotate 来的，就是旋转。好，知道吗 ？rotate，R-O-T-A-T-E， 好 ，rotary。好，我们继续往下读了哈。When he stepped into the booth, he could pick up the phone to call his cousin, telling him how he was and how he missed him。当他踏入这个电话亭的时候，他就可以拿起这个 pick up， 他可以拿起这个电话话筒打电话给他的这个表亲并且告诉他，同学，这个他做了蛮多动作的哈。一，他可以拿起这个话筒，然后呢，并告诉他的表亲，拿起话筒打电话给他的表亲，并告诉他，我要跟各位提醒的是。如果两个动作都是同一个人做，你是不是可以使用逗号 ing 啊？好，这已经讲好几遍了。你看这也是我一直跟各位讲说，为什么第三大题逗号后面放 ing， 其实就很有可能是因为这样的关系哈。两个动作他做的，一，他可以拿起电话打给他的表亲；二并且告诉他的表亲看起来是个男生，对不对？因为他后面用 him， 对不对？告诉他两件事：一，他过得怎么样啊？他最近好不好啊？并且还可以告诉他
他有多么的想念他 ，how he missed him， 可以跟他讲2件事情呢，好，就这样。再来 ，Sasaki stated in an interview， 注意这个 state， 这个我们有教过这个 state 当动词的话，代表表示说，这个很难表示说，它比较像是公开表示说，公开的表示说，Sasaki 在一次的访谈当中公开的表示说，请注意这个 state， 公开表示说，我们有讲过，在阅读称有一个重要单词叫 statement，statement 叫论述底下哪一个论述是对的，就会用到这个字它是一个名词 statement。那 state 当动词就是公开地表示说，他在一次的访谈当中公开的表示说 ，because my thought couldn't be passed on 传递passed on 转达 pass something on 把什么话转达给某个人，我们可以用 pass on， 把讯息转达给别人，我们可以用 pass on。因为我的想法呢 ，thoughts， 因为我的想法没有办法透过一般的电话线 ，through a regular phone line，regular 就是一般的，本来翻规律的在这边就是一般的普通的，没有办法透过一般的电话线呢来被传递，因为人都死了嘛，所以你用一般的电话线是没有办法传递思想的，所以我想要我的想法呢，能够能够借着风来传递嘛，注意这个 carry 代表携带着，所以代表风这个风就带着你的你的想法。这个风带着你的思念来传送给那些逝去的亲友。I wanted them to be carried on the wind。注意这个 them， 我想要他们，他们是什么？就是前面的 thoughts， 我的想法。我想要我的想法这个被风这个带走。Hence 因此，一个蛮漂亮的转成词因此其实就等于therefore 因此，代表前因后果啦。所以前面这一句话是它的原因，这绝对是它的原因。那后面这一句嘞，就是它的结果。那我们看看有没有真的是前因接后果。这个 hence 跟 therefore 非常重要，在写作文也很好用。它是一个前因后果的转成词。左边那一句是因，右边那句是果。因为我的想法没有办法透过这个 through 要翻透过，没有办法透过一般的电话线来被传递，所以呢 ，the wind phone allows Sasaki to create a one-way conversation with deep.soulful personal meaning and renders the grieving process more manageable for him。 我们先讲一下环境好了，27号空格前面的环境是 more， 我们都知道 more 是比较多一点点的，通常后面都会接形容词，对吧？比如说比较贵的 more expensive， 比较舒服的你可以讲 more comfortable。所以要接一个形容词，那尾巴能够当形容词的 able 蛮适合当形容词的。manage 这个字代表管理 ，manage 代表管理，管理就是处理 ，so manageable 就是能够处理的，能够管理的。你可以管理你的时间，你可以管理你的金钱，代表你可以处理这些问题。so manageable 就代表你是可以管理的，能够管理的。好，我们看一下他说这个风中电话让 Sasaki 能够创造一个单向的对话 ，a one-way conversation。注意这个 allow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
使某人能够怎么样？那特别注意 allow 就等于 enable， 使能够这个风中电话使 Sasaki 能够创造出一个单向的这个对话。那这个单向的对话后面应该是不用看了后面不用理它。除此之外是不是也好难哦，同学。这个 allow 加 s 的原因是因为你的风中电话3单，你的主词3单了，所以 allow 加 s。你有看到这个后面有个 render 也加 s， 所以代表这个风中电话做了2件事情。那它用 and 连在一起，请各位要特别注意这个部分。它用 and 连在一起，代表2个动作。动作1allows， 动作2renders。那什么是 render？ 其实你不用想太多 ，render 其实就是make。这个在写作文是很漂亮的词render 就是 make， 使得或者是让使得点点点或者让点点点反正 make 怎么用render 就怎么用。我们翻使得或者是让。好，那我们继续翻这个风中电话它让 Sasaki 能够打造出一个单向的这个对话再来一次。而这个风中电话呢也让使这个悲伤的过程 the grieving process， 让这个或者是使这个悲伤的过程呢在更容易来被管理，更好掌控，更好处理悲伤的过程，让悲伤的过程变得比较这个 manageable， 你比较能够去应付好，我们常讲情绪管理嘛，对不对？所以让你这个悲伤的这个过程再更好来应付，更好来管理，更好处理的意思。来，我们看倒数第2段。Sasaki opened his wind phone to the public in 2011。他在公元2011年呢，对大众to the public， 他对着大众，对着民众公开了他的风中电话。所以2011年才公开，我看一下2011年，那就是海啸发生的那个时候好，所以代表2010年他就已经在搞这件事情了。然后后来隔了1年之后发生了这个海啸，他就对外公开了，他有这样的一个方法，对不对 ？After the devastating tsunami， devastating 这是具有破坏性的教过了，破坏力极大的 devastating 等于 destructive 具有破坏力的。News about the phone gradually spread。好，注意这个 spread， 这个 spread 就是蔓延开来，就这样流传开来，散播开来。他说关于这个电话，这个风中电话的消息，所以是什么东西渐渐的扩散开来 ，gradually 渐渐的，好，是这个消息就这样子流传开来。And the booth has become a bridge between the living and the dead。好，就成为了什么？这个电话亭呢，就成为了这个生者与死者之间的什么桥梁？所以大家选 B bridge。这题是最简单的。Phones resembling the wind phone have since been built around the world。好，请注意，这边很明显就是一个先行词。为什么？因为后面出现了 ing， 这 ing 不能当动词，所以就是先把它包起来再说。那为什么 ing 刚刚有讲过为什么 ing 呢？应该是一个冠带变来的。我们看一下 resembling 怎么来的应该就是一个 which 冠带。为什么是 which？ 前面的先行词是电话嘛，它不是人嘛which， 然后再配一个动词 resemble。我要不要加 s？ 应该不行，
因为我的电话复数了哈 ，phone 加 s 了。好，那什么叫 resemble？resemble 就是像，它是一个动词。那如果今天把 which 杀掉，那 resemble 就要变 resembling， 好，像。好，那倒着翻好不好？形容词子句要倒着翻，跟这个风中电话相像的电话，就有人开始模仿它了。我再讲一次，跟风中电话相似的电话。have since been built around the world。好，请注意这3个字哦，这3个字是我上课很常讲到的时态，现在完成式的被动，现在完成式的被动。好，那是不是就被就从那个时候开始，好，自从他公开这个风中电话，那就类似的电话就一直的在全世界来被打造。好，每个字都有中文。好，一直已经嘛，那并要翻什么被，就一直被打造，就大家开始模仿它。Some were even set up to allow people to call their loved ones lost in the COVID-19 pandemic。这 pandemic 要知道一下，这代表流行性传染病。其实你可以把 pandemic 直接翻成疫情就好了。疫情。他说有一些什么，当然是电话嘛。有一些电话嘞，甚至被架设来要来干嘛？要来让人们又来一次了 ，allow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有些电话亭呢，甚至是被设立要来被设置set up 有设立设置的意思。有些电话亭甚至被设置要来让人们能够打电话给他们的一个又来一次的这个 loved ones， 他们的挚爱他们的挚爱。什么样的挚爱嘞？来这边爆掉。又是一个关系代名词，我认为是 who were lost。好，那关代与 be 动同时出现同时消灭。好，在 COVID-19 这场疫情上面的这个挚爱。好，我们继续来到最后一段的中语 ，grieving 悲伤is a natural mechanism。注意这个单字的发音要念 mechanism。那什么是 mechanism？mechanism 这字不好翻译哦，要翻机制。它的这个就是所谓的生物机制生理机制。像你发烧的话，就是一种生理上的防卫机制。发烧是一个防卫机制，它要提醒你，你的身体好像有个地方发炎了，你的生物机制。所以他说，悲伤是一种很自然的一个生理上的一个机制嘛要来干嘛的？For coping with， 请注意这个 cope with 代表处理 ，cope with 就是 deal with， 要来处理处理。是一个处理这个什么 loss of a loved one 就是你失去了挚爱，你要处理失去挚爱这个情绪的一个很自然的生理机制吧，就是悲伤。And people grieve in various ways。人们这个悲伤是用不同的方式在悲伤。注意这个 in 代表用以一个什么样的方法，基本上你看到方法都会用 in 以打不下去了用各式各样的方法various 各式各样的方法在悲伤，就每个人悲伤的方式都不一样For those who speak into the wind phone， 剩下一个答案叫 hope is always there。对那些人来说 ，for those people， 好，看到这个 those， 其实 those 就是 people 的意思 ，those 也好 ，people 也好，他们的冠带呢都只能用 who， 所以我常常在上课讲这个people who， 还有 those who，
凡是什么样的人，好，这边有个冠带哦。同学，如果你把 who 杀掉的话，我们来练习一次。你把 who 杀掉的话，你的 speak 就会变成 speaking。好，所以你看，就是大考中心在写句子还蛮有弹性的哈，一下子给你冠带，一下子不给你冠带。好，倒着翻，讲风中电话的那些人，对那些人来说，好，希望永远都在。Hope is always there. They believe that. 好，这边有个中括号，我快速讲一讲哈。这边他们相信什么？这个 that 可以省略，理由刚才讲过了，就是因为左边有什么动词嘛，所以这个 that 子句的 that 就可以省略。他们相信their messages will reach the deceased. 他们的讯息将会这样，将会送到将会来到这个死掉的亲友那边。好，那看一下双破折。其实双破折号在表达方式上蛮像双逗号的，好，所以可以不用看没关系。好，你就看看左边跳过双破折，就很像跳过双逗号一样。他们的讯息将会来到，将会送到这个死者的那边。Through some unknown way， 透过某种不知道的力量，透过某种不知道的方式，未知的，以一种未知的方法反正就是会送过去的。对，好了，那这就是我们的第3大题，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拜拜。